两口人吃3、4天的了，吃3、4天，华梅大列巴啊！哎呀妈呀！所以说你家人少的情况下啊，尽量买面包啊，别买大列巴了，你吃不了啊，真吃不了。我买大列巴3天了，连一半还没吃完呢。哎呀，下大了啊！走吧，咱去往江边方向溜达吧。往江边方向溜达，多少钱一个大列巴？30。哎呀妈，下大了。老丘陵大列巴在哪儿买呀？老丘陵大列巴在那个老丘陵买呗。老丘陵大列巴，告诉你丽丽，你是不是老丘陵？老丘陵地下负1层，老丘陵地下负1层，它挨着老丘陵的红肠啊。感谢蒋梦，你知道吧？就新丘陵对面不有老丘陵吗？老丘陵地下负1层，哎，有一个店儿。老丘陵地下负1层啊。有人知道哈？我吃了几家都是现在那不知道铁子小幸运，是不是？那你就去花梅吧，花梅比较正宗的，俄式西餐比较正宗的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你去花梅家试试吧，和一楼卖的不一样了。负1层是那个厂家的，老丘陵厂家的，老丘陵就是4层楼那个大绿楼那个老丘陵楼啊，地下负1层。懂了吧？呀，干啥呢？哇塞，哈尔滨真美呀！看，大姐在这拍照呢。哈尔滨真美呀，嘎嘎的。这家一下雪，看给小豆兴奋的。嘿嘿，对，就是丘陵公司，这大绿楼，大绿楼啊。现在就一个丘陵公司了，那个新丘陵改名了，叫李道斯国际大厦了。哎呀呀！这家下雨呢，下雪呢，这个咋整啊？今天忘带伞了，带个伞好。这个闹腾死，咋看不见呢？啥时候了？现在哈尔滨都穿那啥了，羽绒服了，棉服了，是不是？我看主是不是一些喜欢看我呀？嘿嘿，嘎嘎的，走，领大家往江边方向溜达啊！滴答啦滴答，滴答啦滴答。没点新点心，没点关注点关注，宝子们啊！滴答啦滴答，滴答啦滴答，滴答啦滴答。啊！哎呀，想离走了。哎呀，南岗下冒烟了，道里也下冒烟了，我眼子都睁不开了，血都往我眼里灌呢。我这云台一面擦呢，都全是水了。等一会儿啊，我这云台再擦的全是水。哎呀妈，这云台全是水，一会儿云台给我浇坏了。下老大了，下雪了，但是现在这雪下到地面直接化了，啊，是不是？下到地面直接变成雨了。哎呀！存不住，这雪能存住吗？咋的？我告诉你，啥人能站住这雪啊？白天达到零下，这雪才能站住。现在白天零上呢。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哈尔滨的这个中国大街吧？中国大街全长1450米啊，宽21.36米，嘎嘎的。哎呦我去，这中国大街真长啊！全长1450米，宽21.36米。哎，走吧。这中国大街真长啊！嘿嘿嘿嘿，走，往江边方向走。对，大雪啊！就算大雪飞，就算寒风刺骨吹，就算你给我再苦再痛的伤悲，我不会落泪，也不会继续憔悴。我是冬天里孤单的白玫瑰。嘿嘿。来暖气来了，早就给暖气了。在没路灯的大街，我走在
下雪的哈尔滨，当